想打个喷嚏。但如果一直下，你看三亚天气怎么样？稍等，打个喷嚏。你要问什么时候开始做？你咋每次下去都会打一个喷嚏呢？哎呦我，这紫色是有韵味啊！哦，猫顶鼻涕吗？你没有看过猫卷鼻涕吗？就是离我远点！我吓唬你一下就出来了。你怎么没吓到我？哎呀，真的这个鼻子也痒，眼睛也痒，耳朵也痒。特别恶心我们的。不是我没听懂，真的。啊，高级的，更高级的，多来一点。你失恋了。我去拿个橡皮筋，等我一下。臭！我疯了吧？妈，谁家苹果汁100毫升1口没？给小孩子喝的吗9.9块一箱，20包。臭，20包，2000毫升。臭，1块4一包。臭，我的妈呀，我要疯掉了。4瓶红豆薏米水的量，29.9块除以4，你就30块除以4，一瓶7.5块。臭，7.5块，太贵了。不是感冒宝宝们，这个呛的。好吃的，好吃啊，长这样。臭。